好，大家晚上欢迎收看 WCS 玩下台湾挑战赛，我是主播阿吉，我今天三名辉。好，那现在进行到第二场的这个四强的比赛哦。那这场是 Res 要对上 Winter 哦，我是非常期待这一场，因为距离 Res 出国又只剩下一步之遥了。我怎么觉得这一场很熟悉啊？好像以前看过，对不对？有一场当时是应该是 Res 最有机会出国的那一次，结果他输了，就他那时候输了，然后那一次的亚军就是 Winter， 没错、哦，跟今天的这个剧情有点像。我觉得这样是他战胜他自己的一个最大的机会了，因为呢，他之前每一次他最好成绩就是四强，他每周差一点点就可以出国了。对，那这一次应该算是因为这次没了 Nice 嘛 ，Nice 在台下，哎、欸，对不对？不要一直说 Nice 在台下，我刚去找他说。那个阿吉在台上偷看我，没有，你知道吗？他现在他一直怪我，你知道吗？欸、问我，他不是这一届，他上一届自己跑来握我的手，对，握完手淘汰，说是我害他的，这不合理吧？蛮合理的、啊，屁啊，说蛮合理的。你有在场有谁觉得不合理？连到这一届还在那边怪我，这就不太合理了。不过他这个很伤，会连续好几个月。不过其实奈斯吉他有好消息啊，他这次代表我们台湾去参加这个亚运的这个比赛，哎、欸，我觉得不简单呢、欸。嗯，在他上面只有谁 ？GS 有冠军马路，对对不对？只有他在他上面而已，他是一人之上，一人之下。这次比赛的对手吗？没有，就是他代表我们亚太区这边出去的。亚太区只有马路是比他强的，所以他是这次代表的第二名。没错，没错、哦，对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第一场比赛哦，是由这个 Res 对上 Winter 哦，那地图是战役高昂之境，在地图右下方是红色的从选手 Winter。好，在左上方呢，则是蓝色的从属选手。双主菜虫王 Rex， 众王磊磊，众王磊磊，他现在其实瘦蛮多的啦，就是比起他当时被有这个号称双主菜虫王的时候，他现在已经算是轻蛮多的。对，哦 ，Winter 这边一样哦，十二 D， 对，熟悉的十二 D。我记得他上次打比赛，从头到尾都十二 D， 不管遇到什么种族都是打十二 D。他不是都打虫族都是十二 D 吗？对，一直都。而且他还拿下不少场比赛哦，就是拿下蛮多场比赛。你知道他十二 D， 但是你跟他打起来，好像前期也没办法占优势的感觉。没错、哦。好，来看一下、哦，这边 Res 这是一个常规的裸双、哦。我跟你讲 ，Res 这场是有针对十二 D 这个开局的。他虽然说是裸双，但是他在十六人口的时候放下他的狗吃，而且他的气是后来才放。对，所以他的那个狗，他的那个卵，他的狗可以找你出来。没错。然后加上他拉工兵过来守，就可以把二矿守住。好，这边看到六条狗出来哦，那这个应该会被看到吧？不用藏了。这就是抓第一时间要去打你的主那个基地点。对，好，那这瑞斯看到。我觉得他看到十二 D 应该心中是觉得，有抓到的感觉，预料之中，没错。好，那来看一下，哇，狗兵拉一大堆，这要看一下有没有机会玩每一手哦。他现在就是要守住这个二矿，对，狗兵不要死。这尾巴工兵有没有拉啊？死一只，死一只。哇！哎呦，这两只残血的哦，我觉得还可以哦。还没有啊，危机还没解决。啊，工兵两只。哇，工兵都穿矿一个，只死两只能守住，可以。我还可以，我觉得还可以，非常可以，没错。打工兵领先，而且人家的二矿才刚好而已，没错。而且那个因为刚刚那个 Winter 他要把钱拿去做狗嘛，所以他的后虫好像只有他有第一只后虫啊，有他有第一只，那这样后虫数量也差不多，双方都一只，所以他看起来就是 Res 小优一点。没错，其实我觉得算 Res 真的是守的还蛮好的啦，就是在刚只死两只农民的情况下，而且现在还可以继续看到对方的科技动向哦，他知道对方是没有气的。没错。那自己其实瓦斯也才刚放哎，哇，这咬不掉吧？那这样拖好，他看到你开瓦斯了。那瑞斯这边是直接两个瓦斯在追他的气哦。没错。好，那这边两只妈妈出去来把这个王虫打掉。
哇，小心。目前攻击数来说，话双方差不多，但是 Race 有先开矿的优势哦。哇，被吸引到了。哎呀，这个有没有机会点掉？擦一下下啊，跑掉。他被吸引到，刚刚这只王虫应该是要死。我觉得死了，其实对 Winter 来讲非常亏哦。他应该是先杀王虫再打狗，但刚刚有一只后虫被吸引到。对。好，那目前看起来，Race 应该还没有 T 二本吧？三方正在开哦。对。那双方的经济来说 ，Winter 稍微好一点，但是因为 Race 有先三矿的优势。好，那两条狗出去哦。这时候 Winter 放在自己的三矿也被 Race 看到。那这边做一下建筑学哦，两个一个进化师跟一个战场通放在门口。哦，干扰到。对。他哦，发现。总觉得要进入一个蟑螂大战了。二本，好，来看一下哦。沙加局势是差不多。嗯，其实我觉得等一下三光开起来，因为等一下雷的那个蟑螂会比较早好嘛，对，它的速度也比较早一点，看它的攻防吧。应该没有意外，应该瑞斯都会比对方快一点好。那看他 会做一点事情。哎、欸，等等。瑞斯是现在才提二本吗？他现在才提耶、欸。他超他现在才提、欸、他刚是先升了那个攻速，不那个一攻蟑螂一攻，但他忘了提二本啊。我刚 他二本一定是忘记提了。对，我刚刚以为他们是，我刚以为雷已经提了，就我刚看一下这个二本的也太慢了吧。对他这个是忘记提了。对。你看他蟑螂，对方那个 Winter 的蟑螂速度在升的，他杀二本都还没好。天哪、啊，我觉得这个细节上就有点亏了。好，那这边 Winter 的侧面这个狗量蛮多的、哦，那这边第一时间瑞士的小狗也来做防守。哦，这狗比对方少哦。哦，不过这边有出来的这个蟑螂哦。对。那我们可以看那个瑞斯的操作，他是让他的蟑螂去坦，对，因为蟑螂血比较多，狗的攻击力比较强一点。好，那这边其实双方目前经济来说，其实瑞斯经济领先很多，因为他刚刚毛起来刷农哦，现在工兵58只哦。那这边为了尝试想要用狗打出一些破口哦，绕上去，哦，三矿。但三矿好像瑞士有发现，对，瑞士的防守还不错，哦，死了两只工兵，主矿好像损伤4只，我觉得损伤可以接受，因为他刚刚其实刷了蛮多农民的，而且他的二攻我在提那个 Winter 目前是哦 ，Winter 也提二攻，不过这边经济上会有个差距哦 ，Winter 现在的蟑螂已经爆出来了，那这个蟑螂的速度也好了，对，杀瑞士优势很大啊。好，那这边看一下哦、喔，这边江小龙看到对方的三矿，其实他看到工兵应该都知道他可能有一点优势、嗯。好，哦，这边温特从侧面做个进攻，那这边有一只王童看到对方的动向，那这边雷早一步呢，先把这石头打掉、喔。好，嗯，有要变结尾兽吗？这瑞士好像没什么气，哦，有变两，现在才变，对，他气有点少哎。其实，在这样的护屏上，几只结尾兽其实还蛮关键，因为它的 DPS 很高、哦，而且它的这个孙子体力可以找机会去吃点阵型。哦，侧面这五只蟑螂还不错，赚点东西哦。这 Winter 六蟑螂是蛮熟练的。对，我记得上次他打他就是有不停的小规模的蟑螂会交战。他来打那个台港澳日挑战赛的时候，就是一直有小部队的蟑螂在骚扰，就是一直都是用这种方式在打的。没错。好，这边不停的用这個小蟑螂的小部队去做一个交换 ，B 吸引你来做防守。好，这边 Race 的人口领先到了30哦，
其实会领先那么多是因为他刚刚的攻兵数领先十几，有领先一段时间啦、啊。那刚刚其实 Winter 他是把下一轮刷兵时间拿去刷了农民，所以现在农民反超。那先放下遁地兽。哦，看瑞斯这时候敢不敢打？对，其实这时候打过去还蛮有机会的，因为算是一个转遁地兽的空窗。对。但我觉得是这样子啊，应该是这样，就是他看到 Winter 看到对方出，大难不死，这竟然没有死。对。好 ，Winter 看到对方出门了，侧面几只蟑螂，不过这边蕾蕾有做防御哦，蕾蕾家里有些兵哦，比对方的蟑螂还要多。哦，直接挤进来了，哇，直接硬上了。哇，可以看到自己，他确定自己的兵力比对方都要多、哦，直接往前硬 A。他二攻一好，马上打、啊。没错，抓紧了 timing 掐进去。对，这边有机会打破哦。这时候 Winter 二攻也好，但是兵力已经重伤。没错，哇，这一波时间抓得非常漂亮 ，Winter 打出巨巨，我们恭喜 Rex 先拿下第一盘的比赛胜利。这一场的那个差距很细微，对，就是在那个 Rex 他的那个二攻比 Winter 大概快不到十秒。差不多五秒啊，五六秒而已。对，只快一点点。他二攻一好，马上打。对对，所以说刚刚才可以打出波。如果说刚刚那个他再晚个十秒钟，让那个 Winter 的那个二攻也好啊，那一波可能打不下来。没错，而且我觉得这场其实就是我认为啊，他打起来是真的有在针对 Winter 去打的，包括一开始的去放手对方的射低，然后中期虽然说他的二本提了失误了，对，那个是失误。对，那但。好险，后面有抓到一个二攻的 timing 哦。而且这次那个 Winter 打 Rex 的那个小部队蟑螂骚扰都有被 Rex 守住。没错，我记得之前有一次他们遇到 Rex 在前面很优势的时候，我看到台下有那个 Rex 的粉丝哦，哇，非常热情。没错，对，还做了那个 Rex 的加油板。对，然后旁边那位就是我们这次没在台上的 Nice 哦。好，那我是觉得，第一场我在想哦。这个 Winter 下一场会不会再来一次十二 D 呢？已经被守成这样，还要再打十二 D 吗？可是他比较熟悉这个开局啊，也是对。可能在他的理解是，就算对方针对他这个开局，他还是不亏。对，确实啊，确实不亏。刚刚其实我们看起来，他前面其实瑞士已经守得蛮不错，但是他其实还是安然过渡到中期，而且没有落后太多。对，其实说真的，刚刚开局打完以后，双方是差不多的。那个我看那个 Winter 的后宠也是连续按两次啊，他也没有伤到什么经济。没错。好，来看一下关键第二场，第五是16位元，在第五右上方是蓝色的冲选手 Rex。好，在第五左下方的是红色的冲主选手 Winter。好，来看一下、这场 Winter 有什么不一样的开局、换了，对，受不了，针对我，没错。确实，刚刚瑞斯那个开局是还蛮针对。对啊，他一看就知道对方是那个，提早放狗池的罗双。对对，这个跟那个那时候 Sen 打 Winter 的冠亚军赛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那个 Sale 不是有到 Sen 家嘛，然后他们就有专门针对十二 D 在打，那时候 Sen 也是打这个流程。没错。因为其实如果假设你第一次遇到 Winter 这种十二 D， 像你也不会特意去流软。谁知道他每一场都放啊？对啊，我想说他可能一场靠塞哦，不是，他是每一场都这样打、啊，他每场都这样打，而且还发现他打的不是大招哦，是他可以运行的，对，运行的。那你如果说今天是正常的一般裸双流程，你放了以后还先下瓦斯再放狗屎，你就亏死了。没错，二框被打掉。好，那这边看一下、双方都是一个裸双以后提速狗开，Winter 这边要速三开了吗？这很偷哦。看来要开下去，偷到底了是不是？这个最近在这张图很多虫族内战，裸三的不少。像上次那个奥斯丁的国际赛的时候也是很多裸三的，我至少就看了两场。好，那看一下这边瑞士会有什么样的动作。那我记得瑞士在八进四的时候吧，他打一个虫族内战也是那个对方裸三，结果他就直接打一波，对方就死了。可是地图不是不太一样，地图是红移。红移。那这张图的话，比起红移它是好守多了，毕竟里面的那个矿是安全的嘛，红移的那个黄金矿是会被攻击的。没错。
好，这边瑞士也要开始集结三框，但是比对方慢了蛮多的，快一分钟哦。好，双方攻兵数差不多。那这边 Winter 两只小狗出去做一个侦查。瑞士等一下的 OB， 瑞士等一下的王虫应该会发现对方是数三开了。哦，他王虫看一下，虫胎都出来了。对，他这样已经知道对方是罗三了。虫胎都出来了，好，受不了，你知道吗？受不了，裸山不能忍。那 Winter 这边是先放个地，所以地就是内缩，等等可以靠那个后虫去卡那个地势跟瓦斯中间的洞来守爆狗。好，这边瑞士大量小狗出去哦。对，这个瑞士在这时候爆是要抓那个他还来不及做建筑学那个时间点。对。因为虫胎还没有出去，这边看起来确实没有做、哦，但是我、哦、这边是直接在三矿，在三矿这边放两根地刺哦。等下沙子上去哦，两只妈妈已经卡好位置了。哇，这咬得掉吗？哇哇，感觉上应该是咬不掉喽、哦。工兵拉出来，那瑞士这边好像是没有下毒霸虫草。哎、欸，上去上去，哇，这上去非常关键哎。哇，可是好像，哎、欸，有一只有魔的没咬死啊。对，右边那只其实也可以咬死。好，杀了三只工兵，还可以啊。瑞士这边是往死里爆，毕竟你有狗进去了，他的防守就不会那么坚固了。哦，先把这门口这两只咬掉。咬。哇，这个妈妈很坚挺啊。哎、欸，哇，就这一波爆狗，感觉上有点亏哦。亏到家了。对，哎、欸，再上去，再上去，很会绕，很会绕。哇，会不会这张绕着绕着就？哪有优势呢？哎呦，因为现在对方还没有狗数，对方完全没有狗数的情况下，只能被你这种大量小狗一直做吸引哦。不过这妈妈真的有点多。瑞士后续有很多狗要进来，哇，直接穿上来，哇，穿上来有机会，有机会，哇，包死了，包死了，这直接帮去，哇，直接绕过去，好哦，哦好哦，死下后四只后虫，三只后虫，两只后虫，没了没了，哇，可怜的妈妈，就这样，这已经顶不住了，顶不住了，顶不住了。这后虫没有坚守岗位啊，稍微那个狗绕一绕，它就颤动了它的位置哦。没错，它门口，它应该要在门口至少两只后虫堵着，让狗不要再持续上来。对，只是没想到瑞士这场打这么坚决。其实有很多虫是第一波没上它就放弃了。对，哦 ，Winter 这边还在补农哎。哇，好，这让我想到一个人的身影，你知道吗？什么身影？我们的圣兄了。圣兄吗？对，他这是以用农民去滚毒豹的男人。哇，哦，哎呦哎呦，哎呦这个两个聪明聪明。这我跟你讲 ，Winter 这是有自信，他觉得他这些狗加后虫就能守住了。没错、哦，而且正常来说，Dux 应该是不会再去爆狗。正常来讲的话，他应该是狗进来，对，有点机会是可以骚扰到之后，他就普通面。哇，这两个毒豹进来，哇，这边好挤，好挤啊！哎呦，哦、这个毒豹漂亮，太赚了吧！一颗，我、哦、这边还有大量的小狗跟毒豹。对，这边要抢攻了，哇，所有的工兵都。拉了很多工兵上来，只留柴瓦斯的。对，他知道这太难打了。对，这门口还是有点难上去，有四只后虫。其实我觉得他把下面打掉就好了。有这个毒豹，哎、欸，后虫又后虫又被引下来了。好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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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下面那两只后虫危险。哎呦，这毒豹是 X 吗？哇，这狗的数量这边还蛮多的哦。对，可是。Winter 只要门口不爆的话，瑞士就很亏啊。对，这边后续的狗一直跟，对，跟上哦，继续咬，继续咬，差一点，差一口，继续咬，这个门口要爆炸了，爆了，咬进来了，咬进来，哇！这边 Winter 打出了 GG， 我们恭喜 Race 2-0听牌啦！哇，这一场 Race 真的打得很坚决哦，太坚决了吧？这个正常来讲应该是你第一波狗打完，后面就是补农民了，对，就他是按到底。我看他工兵从27只工兵到最后都是27只工兵，主要是其实我也没想到，就是可能狗绕一下，竟然把他那个后虫引出来。但后虫没有 H 到，因为正常应该是两只都 H 在那边不动。对，他就控前面的东西就好，就他的后虫走出来了，太贪心了。对，然后让瑞士有机会就是穿进去。对，那穿进去瑞士也没有照镜，就是去换小狗，他不停在那边绕，然后有变了两颗毒豹虫去杀这个工兵。对。我觉得最关键还是那一颗毒豹炸了在所有狗那边吧，那边基本上一炸掉，我就觉得有点没什么机会。主要是瑞士一直有找到机会进去啊，那进去以后他做的事情也没有很慌张，他就是
有工兵杀工兵，没工兵的话，对，他就是杀对方，因为刚刚有讲到他没有他的狗是没有提速的，对，所以他就一直用他的那个狗的数量在，因为后虫跟提速慢速狗都走很慢嘛，那慢速狗先贴到，他就把那些狗吃掉，慢慢的把那个兵力优势扩大。对的，那确实这一场瑞斯也算是打得蛮漂亮的，就是够坚决，而且他也没有慌乱，是真的蛮拼的啦，说实在。那我们恭喜瑞斯哦。2-0听牌了，只再一场就可以代表台湾去出战瓦伦西亚了。对，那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，精彩比赛不要走开，马上回来。好，大家晚上欢迎收看比赛哦。目前比数战胜2-0哦 ，Rex 已经是2-0听牌了，距离他这个出战瓦伦西亚只剩下一场。对，我相信他内心应该十分激动。可是你有感觉这种似曾相似啊？我记得他有一次也是2-1听牌了以后。然后你也是说他很激动啊？你跟今天讲的时候不一样，你也是说他是他心里也是很激动。当然很激动啊！他难得可以打到冠亚军赛，因为他之前最好只是四强而已。不过心境不同了啊，对，因为那时候他是没有出国去打过，没错。但这几次他有出国，他有那个就是自己去那边打过，对，所以说那个心境是不太一样的。他可能觉得反正这次输了，顶多就在自备区而已嘛，不然又怎么样？差很多好吧，差很多好吧。好，来看一下关键这场比赛哦。地图是强酸工厂，在地图左上方是红色的虫选手 Winter。好，在地图右下方呢是蓝色的虫选手 Rex。哎呦，他这场又没设定。对，我记得 Winter 在这一次的8-4的时候，也有几场没有十二滴。没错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打的是虫族吗？是虫族吗？啊，他打的是 Nice。打 Nice 啊！我想起来了，所以他那是因为我刚刚看到他那个动作，让我想起了他在8-4的时候的动作，就是他偷了一个那个虫卵，就是他用瓦斯去爆嘛。对，那之前我那时候我们也有讲过，说这个行为到底。他的经济会比较好，其实没有。对对，其实你还是在那个14人口的时候，该按下你的王虫的经济会好一点。好，这一场啊，13人口。对，这一场 Winter， 他好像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他应该还是十二 D 吧？没有，他没有十二 D。我刚刚没有看到。哎、欸，不，十二 D， 他十二 D， 对，十二 D 嘛，对。那这边 Rex 一样是一个裸双以后。我刚刚没有看到瑞斯这个开局有没有去针对、欸，他没有十二 D 了，所以 Winter 到底有没有十二 D？ 没有，他没有十二 D， 他没有，他刚爆了那个瓦斯嘛，所以他是17D， 对，只出两条狗，不过他选择开局有点，我觉得怪怪的、啊。除非他觉得今天那个瑞斯是要那个12D 或14D 他嘛，他这样做才有意义啊。对的。那这几场瑞斯都是裸双嘛。好，这样还有出来哦。稍微做一下侦查。那这边瑞斯的狗要出来了、哦，那目前双方的经济差不多哦。瑞斯稍微领先一点。这样。我觉得 Winter 这样开局。小亏、欸，不懂为什么他要这个开局。其实你看这从这个工兵数跟经济上就有明显的差别。如果今天是 Rex 用他这个流程，我就觉得合理。但他今天打 Rex， 他用这个流程的话，我觉得他应该是要针对什么东西，但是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效果。对的。哦，这边 Winter 放了提了二本哦，你觉得他要打什么？哎呦。那这瑞斯则是一个保底的毒爆虫，哦，二本以后放进化室，再放三张虫草吗？感觉上好像是要这样子放哦，这样翻场，所以是输一攻，输一攻，对，输一攻蟑螂。之前你不是有推荐这个战术给这个比较新的玩家？对，给新手啦，因为这个打法操作简单。哦，是，对，你不需要拉狗那边拉来拉去，对，你只要蟑螂 A 过去就好了。甩蟑螂也简单嘛，比起拉狗拉毒包，确实。好，这一只王虫射死他。蜕变完成。他跑走。我刚才以为会杀死，你知道吗？
就竟然没有杀到。刚如果瑞斯第一时间往那个缝缝那边走的话，有机会打死。对，但他是 A 出去的。好，那这边门口有放下毒包，放下这张蓝房子场。那同学三矿已经在运营喽，好，把自己三基地放下去。好，目前 Winter 的攻兵数稍微领先一点，但是因为这边 Rex 有三矿，所以经济上稍微优势。那这边 Winter 则是一攻的蟑螂哦，同时间跟这个提速正在提，那已经开始在爆蟑螂了。好，目前 Rex 好像还不知道对方的动向哦，好，派了两只小狗去做一个侦查，有没有结果？让你看到蟑螂，欸、看到，我觉得他看到他就知道了。这时候这个蟑螂有点不合理，对，有全部看光了。哇，这样子 Rex 的战繁殖场好了吗？刚好吧，刚好他的也好，那他赶快爆蟑螂手，因为他已经看到对方的意图了，而且连二本，你看这只金黄虫就暴露了对方二本很快，他自己二本都还没好，对方金黄虫都已经做好了，好，这时候要赶快爆蟑螂来手，好，这边 Winter 的蟑螂已经前压了，提速好了，一攻也快好了。那就看一下这一场瑞斯怎么收了。对，这是会有一个压力在，这样其实就可以说明为什么他这一场要吃7 D 了，他就是为了要打这个战术。对。哦，不过因为是主场防守哦。哦，哎、欸，这个狗，哎、欸，没点掉。刚刚其实还有卡到一点位置哦。那这边看一下 Winter 怎么守，其实 Winter 也没有继续续兵了嘛，他现在刷了一大量的农民哦。对。他看那个瑞士会反应过度，瑞士这时候也补农。对。瑞士其实还蛮稳的，他这边就是刷，刷一些账，他觉得 OK 就开始在刷农民哦。嗯。冲到头就这样子啊。对。爆一波兵过去，对方会爆兵嘛？那你那时候就可以补农，因为你后续补的那些兵，你可能到不了前线，前面就已经打完。那这边也看到对方这三矿的攻兵数了，那这个 Winter 也算是假压吧，就是压压看不行，刷了农民以后就回去了。二攻在提哦，有一个攻防的优势。哦，好，两只妈妈喷那个监察王虫，喷掉，还不错。那现在 Winter 开启自己的四矿哦。同时间，蟑螂已经开始在爆蟑螂了。农民停到56只，绝对虫有3只。哇，这个 Rex 的部队蛮多的，但人口上好像是稍微小输。哎、欸，刚说直接反超。不过因为那个 Rex 进攻方啊，所以说他部队虽然说比较多，但是因为在对方家，他有些部队在卵里面。对。哇，这边直接往前 A 耶！哦，双方都是一攻，没错。哇，很多毒爆，毒爆可以哦，毒爆有好像有炸的东西，有毒爆有炸的东西哦，贴上去，后面还有毒爆持续挤进去。哇 ，Winter 这边开始打岩石了，对，打岩石。有，他、這個、他空兵怎么这样子？有，他遇到他最大人生最大的敌人岩石哥，没错。而且那个岩石也太远了吧？对，没有，他一定要把他一定要在这场看能不能把岩石哥给击败、啊。没错。他会不会打到现在发现他的敌人才是那个岩石哥、啊？对啊，他还在打岩石哥。哦。二矿工兵也拉出来了，这应该没救了、哦。基本上拉工兵，贴上去。对，哇，我们 Winter 一次面对两个敌手啊，对，遇到瑞克斯将岩石哥，这打起来真的是太吃力了。对，其实 Winter 还有绕一些东西去杀这个 Rex 的三矿、哦，三矿打掉了。对，哎、欸，等等，而且还杀了19只农。这没有 Rex 的三矿工兵是拉到二矿，所以说其实没有死到什么，还在，哎、欸、有死有死，他还在打岩石、欸，岩石哥快被击败了，我跟你讲，他先击倒一个对手，天哪、啊，这个岩石哥屹立不摇哎、欸，岩石哥已经快死了，打、欸、岩石哥打掉以后，这样 Winter 就是一打一了，哦，对，也是不简单哎、欸，天哪、啊，可以，完蛋，瑞斯你怎么可以去帮打自己队友啊？对，打自己队友，这就是很像打团战的时候你 A 自己队友主堡一样。如果刚刚瑞斯没有打这个岩石，我相信 Winter 会继续打，还没有打到爆为止。对，他这样的话让 Winter 注意到他的工兵在打岩石了。啊，瑞斯啊，你这样打自己队友会遭到报应的、啊對對對。不，瑞斯他兵力有很大的优势。对，哇，这波顶出来，
这些工兵都是有锻炼过的哦。没错，刚刚跟那岩石哥打了很久搏斗、哦。你知道铁砂掌怎么来的吗？铁三角、铁砂掌、铁砂掌怎么来的？就是打岩石来的，是这样吗？会不会铁砂掌是用手去炒炒石头？刚刚已经差不多了，是那种情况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来来，工兵又再度拉出来。好，这边还是有稍微拉一下阵型哦。虽然说这边 Winter 有二攻的优势啊，但是没办法，兵力已经损失太多了。这工兵死太多了、啊，对，一直都没有办法采矿哦。哎呦，反杀22农。这边就算死守住也要死了，全部的农民在 Winter 打出了狙狙。我们恭喜 Riss 3-0击败 Winter 哦，晋级了冠亚军，要来跟这个 Hex 来争夺这次玩起来的冠军哇，真的是 Riss 第一次吧？对，他的第一次，他现在很开心。守的在台湾走最远的一次。没错。对，你看他现在都迫不及待，你知道吗？对。其实我也蛮替他开心，终于可以闯进这个冠亚军赛。对他这一次的机票是。不用自费，对，不用自费，对，因为其实也是努力了很久啊，就是从之前一直打到现在，这次终于打进冠亚军，不用再自己自费飞过去了。哇，舞台下哇，热情的粉丝有没有看到？哇，热情粉丝，哦，终于松了一口气啊！这 Race 第一次打到冠亚军赛，没错。那我们再次恭喜 Race 哦。那等一下呢，就是这一次的冠亚军，他要对上的则是常年占据这个台湾冠军位置的 Hex 哦。对，那 Hex 其实。他这次稍早表示他也不是那么有信心啦、啊、对，毕竟打瑞士嘛，没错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之前的比赛，只要是我们有转播到的，瑞士好像没有赢过黑斯。哎，没有，有赢过吗？这一场啊，从、哦、今天开始、哦，对，我说在之前，哦、之前确实是这样，在之前，对。那这两个人对双方都是非常熟悉，平常练习的时候也是哦，我下一场可能要打某个虫族队，那你可以陪我练习一下嘛？对，两个也是平常也是练习对象。对，所以。等一下那场是真的很好看哦，我觉得 Hex 可能肯定会用不一样打去打 Riss， 因为 Riss 很了解他嘛。Hex 他等一下就每一场都跟一样吗？打就一样一样 BC 吗？有可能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、哦，精彩的比赛等一下就直接开始。We have forgotten what makes us strong.